修減震找振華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台行駛了13萬公里的雷克薩斯，車主線上預約到店檢修4條減震，拆下來才發現減震外壁被厚厚的泥沙層層包裹，內部已經出現鏽蝕，減震效果完全失效。依託線上預約不用排隊，我們全程透明施工，4條減震僅用3個小時就全部維修完畢，高效解決減震問題。